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。那今天要再度来到台铁便当本部七土共治，那他们有一个新的便当，那我们就来吃吃看。啊，现在已经是在排队。啊，那这个是有写他们便当的种类。啊，这个是他们的说明。我要一个红色跟一个青菜。啊，这个就没有看过的啊，黄金梅花猪排特色便当。好，没有好，没关系。谢谢。你好。啊，谢谢，二十元找您哦。好，那个黄金梅花猪排跟一个那个凤梨的那个。啊、他们黄金梅花猪就是凤梨猪排哦，这样对对对啊，那就买黄金梅花猪排，一个两个吗？排骨，你要排骨 是？啊，那个排骨便当，好，排骨80元的哈、哦，啊100的好了，100的卖完了，啊那就好，那就80的，不好意思哦，那这样80，这样两个是180，需要买购物袋吗？啊不用，好，那跟您收1000元吗？嗯好，谢谢。80的 OK 哈、哦，嗯好，820，谢谢，好谢谢，辛劳，比较多，好谢谢，收您100哦，好，那这边的便当就都蛮抢手的，好，那这个就是黄金梅花猪排，现在就试试看啊，感觉还蛮丰盛的，然后是为了这个支持台湾的农业，所以里面就很特别的凤梨，哎、欸，它有胶带在旁边。台湾东里啊，那我现在就试试看啊，那我现在就试试看啊，把那个贴纸拿掉还蛮好笑的。黄金梅花猪排，嗯。嗯，酸酸甜甜，酸酸甜甜，像恋爱的感觉。嗯，哦，好吃哎。哦，上面这个是凤梨的味道。哎，凤梨跟这个猪肉很搭配。哦，好吃哎。哦，这个期间限定版的便当很好吃。很好吃耶，嗯，好，这个凤梨赞，嗯，好，那这个凤梨跟这个猪肉真的很搭配，嗯，好吃。发现这凤梨跟猪肉真的很媚局哦，好吃没？嗯，赞哦。好多菜啊！它菜色很丰富，满满的都是菜啊，真的是很菜啊，不，好吃啊。那这边的话是用凤梨去炒洋葱了，凤梨炒洋葱，嗯，再有点猪肉就更棒了，嗯，酸酸甜甜，酸酸甜甜，像恋爱的感觉，嗯，好吃。哦，这个蛋卷面是有包那个海苔，嗯，好吃。嗯，很棒。然后分数我觉得是就满分好了，蛮好吃的，支持台湾凤梨农业，嗯。好，
赞哦！我觉得这个便当蛮值得吃的，是排骨便当之外另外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嗯嗯嗯，啊，赞啊！啊，蘑菇也好吃，嗯。啊，更正是，哎，对啊，是蘑菇啊。嗯嗯嗯。凤梨好吃。哦，酸酸甜甜，酸酸甜甜，很开胃啊。嗯。哦，真的赞，嗯。哦，这凤梨很好吃哎，嗯，哦，越吃越开胃啊，赞哦，嗯，啊，因为地瓜球 M 嫂说指定他要吃，所以要留给他，啊，这样搭配感觉很健康啊，啊，健康又好吃，嗯嗯嗯，哦，这凤梨真的很棒。它有这样子炒过，所以它这个有那个酸香味哦，好吃。嗯嗯嗯，真的赞嗯，好吃。好，那个人觉得这个黄金梅花猪排特色便当真的非常非常值得来吃啊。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好，那紧接着就来到麦时达韩式料理，这是这一间店正面的样子。因为 M 嫂说她想要吃韩式料理，哦，看起来感觉蛮有名的，蛮多平面媒体报道过。好，那我们两位，两位请坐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啊，那墙上就有这一家店的介绍，可以看一下评价美食。好，感觉应该蛮不错的。好，感觉是历史蛮悠久的店家。好，不好意思，那么点这样。好，谢谢哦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前面有汤跟小菜，卖茶的招待哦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嗯，这家店感觉好像还蛮有名的。啊，这边有附麦茶跟汤要自己舀，啊，还有小菜，啊，还有一些韩式的饮料。好，那这个小菜试试看，然后感觉是冬粉吧，冬粉拌高丽菜。嗯，我觉得口味不错。啊，甜甜咸咸的，好像有加麻油。应该是不错了，嗯，好吃，嗯，很清爽的口味，嗯，也没有说弄得很干，嗯，很好吃，嗯，还是你们坐这边，那两桌那边，好，满地，这个咕噜咕噜的很厉害啊！好，那这个是我点的牛排大骨锅，我先试试看啊，感觉好像蛮不错的哦。嗯，啊，汤头很清甜，啊，不错。这个我不喜欢啊，这个送人，嗯，就进来不要，嗯，好，其实 M 叔还是有不爱吃的东西，像年糕我就不太爱吃，除非是上次在街头吃到那个就不错，韩国的街头了。啊，还有配一碗饭呢，啊，汤头就很清甜。然后就是那种牛骨汤，然后搭配蛋花，里面可以看到还有一些芝麻，然后里面肉是牛小排了。
哦，很烫，哦，吃起来蛮实在的。哎，应该是牛肉了哦，更正是牛肉。嗯，好，哦，感觉不错，汤头还蛮赞的啊。感觉应该还蛮韩式的，嗯，好烫。好，那个是泡菜排骨汤，那现在就喝喝看。反正里面都有加蛋花，应该口味蛮韩式的。嗯，应该还 OK 啊。然后这个排骨就还有点软骨。感觉它泡菜的味道好像没那么浓，比较淡，连汤头还可以啊，好像 CP 值还不错。那这个软骨我还蛮喜欢吃的哦，然后猪肉在韩国料理里面蛮常出现的嘛，嗯，还有这个洋葱啊，大概是中辣左右。我觉得还不错，应该是有改良版的韩式料理，我觉得了，改良版，你觉得是不是改良版的？嗯，应该跟正宗的韩式料理稍微有点小不同。味道是淡了一点。嗯，对，比较淡。还不错吃。嗯，还不错哦，几分？满分。满分哦。好，那个 M 嫂认定说不错了哦。那我刚才看一下菜单，我的那个叫做牛排大骨汤黑土锅，也还不错了啊。嗯，啊，这两个汤比起来，我会比较喜欢这个汤的味道，因为牛骨汤的味道浓一点。然后那这个分数我觉得是86分，还不错啊，就是清淡清淡的啊。那这样一份是180，那配白饭。当然，如果以这个影片来讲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前面那一个凤梨便当啊。哦，对对了，这个是牛排的牛小排，因为它有这个骨头。好，就看个人啊。好，但是 M 嫂吃得开心就好了啊。好，但是这个韩式炸鸡可能蛮值得期待的啊。啊，因为 M 嫂她比较喜欢吃韩国料理，所以我们就给她吃韩国料理，哈哈，这样会比较开心的啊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祝各位有个愉快的连假，拜拜。